嗨，同学们，你们知道吗？新 HSK 在2026年1月进行试考，你们考试准备的怎么样？这次新的 HSK 3.0，无论是初级、中级还是高级，都有不同程度的变化。那今天就让我们用这个视频来一起看看 HSK 1级到6级具体都有哪些变化。I'm Marina， 欢迎回到 Spicy Mandarin Talks。这次 HSK 考试的变化主要有3个方面，分别是考题的数量、考试的时间以及考试的内容。新版 HSK 和之前相比，考题的数量减少了，考试的时间也缩短了，但是增加了更多丰富的题型和考试的内容，考试的场景也更加多元化，更符合我们日常生活中使用中文的场景。总的来说，新版 HSK 3.0 让考试更加全面，也更加系统化。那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每一个等级它们具体的变化。首先是考题数量的变化，新 HSK 3.0 比之前的 HSK 考试考题的数量减少了。HSK 1级和 HSK 2级考题的数量没有变化， HSK 1级是40道题， HSK 2级总共是60道题。从 HSK 3级开始，考题的数量发生了变化。HSK 之前是80道题，现在新版的 HSK 是70道题，少了10道题。HSK 4之前是100道题，现在是70道题，少了30道题。HSK 5之前是100道题，现在是72道题，少了28道题。HSK 6之前是101道题，现在是82道题，少了19道题。所以总的来说，新版的 HSK 考题变得更少了，考试时间也发生了一些变化。HSK 1级考试时间没有变化， HSK 2级由之前的55分钟变成了现在的60分钟，多了5分钟，在考试中也多了汉字题。HSK 3级之前是90分钟，现在是83分钟，少了7分钟。HSK 4级之前是105分钟，现在是85分钟，少了20分钟。HSK 5之前是125分钟，现在是110分钟，少了15分钟。HSK 6之前是140分钟，现在是125分钟，少了15分钟。每一个等级考试的内容都有一些变化。HSK 1级的考试题目的数量和时间没有变化，但是在听力和阅读的部分，题型有一些变化。首先是 HSK 1级听力的第1部分，听短语，选择图片。在考试中，每一道题你会听见一句短语，需要根据录音中的内容，在下面的图中选出正确的图片。这个阶段一共
5道题。在阅读阶段增加了一个新的题型，在第4部分，阅读一句话并选出答案。每道题都有一句话，首先你需要阅读这句话，并且回答下面提出的问题，选出正确的答案。这个阶段一共有5道题。HSK2 由之前的55分钟变成了60分钟，多了5分钟。在考试中，最后一部分也增加了书写题的题型。书写题这个部分有2种题型，第一个是选择部件，完成汉字。这个部分一共有5道题。首先，我们需要看看中文字，之后再确认缺少的部件是什么，最后从下面的选项中选择出正确的答案。那在这个阶段，考察的是考生对汉字基本结构的了解，比如是不是可以认出常见的偏旁、部首、笔画或者其他的部件。第二个是根据拼音写出汉字，这里一共有5道题，每一道题都是一个句子，但是在这句话中缺少一个词，上面写着拼音，你需要写出拼音对应的汉字，让这句话变得完整。这个阶段考察的是学生正确书写汉字的能力，也就是说，从会说到会写。这里不要求书法，但是要求字形正确，不少笔画，也不少部件。现在来让我们一起看看 HSK 3级的变化。在 HSK 3级，主要的变化是最后书写的部分，它一共有2个部分，总共10道题。第一个是根据拼音写出汉字，和 HSK2 一样，根据题目中给出的拼音，我们需要写出对应的汉字。第二个是一个新的题型，看图造句。这个部分一共有5道题，每道题都有一张图和一个关键字，我们需要根据图中的内容和关键字去造一个完整的句子。在这个阶段，考察的是考生基础的词汇和信息组织的能力。在我们看到一个情景的时候，是否可以用已知的信息去造一个完整的句子？ HSK 题型的变化，首先在阅读的部分增加了选句填空。在考试中，你会收到一段话，但在这段话中有几个空白的地方需要你填入句子，那么你需要阅读这段话，并且在下面的选项中选择哪个部分适合填在空白的地方，让整个段落变得流畅和完整。这里主要考察的是考生对语境的理解、语法和逻辑判断能力。也就是说，我们在读这段话的时候，能不能读懂前后句，在空白的地方是否能准确地判断缺少什么信息，以及语言的逻辑是不是通畅。HSK 4级另一个变化是最后写作的部分增加了写短文。这个部分会给你一个主题，
让考生围绕主题写一个与它相关的短文。同学们需要注意，在考试中一定要达到最低的字数要求。这个阶段考察的是同学们对语言的组织能力以及简单的叙述能力，这就需要我们平时就积累词汇、句子、句型，以便我们在考试中更好地组织语言，完成短文的写作。HSK5 在阅读的部分增加了段落排序。我们可以看见右边这道题有 A、B、C、D、E 几句话，但是它们的排序是错误的。你需要阅读每一句话，然后给它们重新排序，按照正确的顺序填在下面的答题框中。这个部分重要的是，学生可以根据内容准确地判断段落之间的关系，比如时间的顺序、因果关系、递进或者转折关系，之后再重新排列句子，让整个段落变得连贯有逻辑。HSK5 在写作的部分需要完成2个短文，第一个是看图写作，第二个是话题短文。那在第一部分，我们需要观察图中的信息，并写出一个完整的故事。第二部分，我们需要根据题目要求的话题进行观点的表达、原因的讨论以及有逻辑的书写整篇文章。HSK5 和之前相比难度有所增加，这就更加考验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对中文知识的积累。HSK6级写作的部分也变成了短文的形式，一共有2道题。第一道题是写一篇应用文，第二篇是写一个话题短文。第一部分应用文，其实这个部分应用文有不同的类型，比如请假条、感谢信、意见反馈、通知等形式。那就要求考生根据题目的信息，知道是哪种形式的议论文，之后再用正确的格式、适合的语气完成写作的目的。第二个部分，话题写短文，我们可以看见 HSK6 级比 HSK5 在这一阶段有了更多字数的要求。那这就考察学生是否可以围绕一个话题进行深入、有条理、有说服力的书面表达。也就是说，深入除了表达观点，是否可以进一步的分析和解释的能力。有条理是指写出来的文章是否结构清晰、信息有序、符合逻辑。有说服力是指是否有支撑观点的原因、事实、数据或者例子。所以我们可以看见 HSK6 级对中文学习者的要求是更高了。如果你正在准备新 HSK 的考试，那就需要提前适应这些变化，去做更多的练习。我会持续分享 HSK 和 HSKK 口语考试技巧以及日常的练习，帮助你更高效地准备考试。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视频，不要忘记点赞
和订阅。好好学习，那我们就下次再见。